当所有悄悄变成大多数时，原来的推理标准就被降低了。日拱一卒，功不唐捐。今天我们来谈所有如何悄悄变成大多数。所有是一种全称判断，它承诺的是每一个相关个案不能留下例外。大多数是一种多数判断，它只承诺相关个案中超过一半符合某个判断。问题出现在一个论证开始时使用的是所有，但后面却把它当成大多数就已经足够。这样一来，原来的承诺就被削弱了，推理标准也在没有说明的情况下发生了变化。例如，如果一项规则规定所有申请人都必须提交身份证明，那就意味着这一类别中的每一个申请人都必须提交。证明大多数申请人提交了身份证明，并不能证明所有申请人都已经提交。修正问题是，这个判断是否从每一个个案悄悄变成了大多数个案。